当地时间八号，国家主席习近平在阿斯塔纳会见阿富汗总统加尼。习近平强调，中阿关系保持良好发展势头，两国各层级交往频繁，经贸、人文等各领域合作深化，共建一带一路取得积极进展。中阿双方要发挥高层交往对两国关系的引领作用，加强两国各层级交流互访，要积极落实共同推进一带一路建设谅解备忘录等务实合作协议，在一带一路框架内深化务实合作，稳步推进中阿互联互通项目。双方要加强反恐和安全合作，中国支持阿富汗政府维护国内安全的努力，愿继续帮助阿方加强相关能力建设。习近平指出，中国坚定奉行对阿富汗友好政策，为推动阿富汗和平重建与和解进程发挥建设性作用。中方支持阿富汗在促进地区经济融合和互联互通方面发挥更大作用。加尼表示，阿富汗珍视同中国的友好关系，感谢中国对阿富汗和平重建与和解进程的支持，重视中国在国际和地区事务中的重要作用。阿方致力于加强同中方经贸、安全等合作，高度赞赏一带一路倡议，期待着将自身发展同一带一路建设对接，积极参加交通运输、互联互通等领域合作。王沪宁、栗战书、杨洁篪等参加会见。